呀，你干嘛呀你妈？你这干啥去呀？我跟你儿媳妇去买点东西去。妈，你这来看大孙子的？那是，我添个大孙子，我够用的，一晚上都没睡着。哎呀，至于吗？妈，那你赶紧进去吧，我先去给他买东西啊。去吧。哎，咋了？你怎么咳嗽啊？哦，就是有点小感冒，没事。那可不行啊！你这感冒了，你传给你大孙子怎么办啊？先回去吧。儿子，妈就有点小感冒，好了，我好不容易来了，你也得叫我见见我大孙子，是不是？妈，不是我不让你见啊，你看啊，你大孙子现在抵抗力正差，你儿媳妇也是，你来了把病毒传染给他们了，到时候能行吗？没事，我都吃过药了，不会传染的。你看，我喜欢我大孙子，我就看一眼，看一眼我再走，行吗？看一眼，你不用呼吸啊，看一眼你都传染上了，怎么办啊？那有这么严重吗？那你小的时候，那妈感冒，咱娘俩对着脸，那也没传染上。那能一样吗？那能一样吗？那时候环境就那样啊，我们这帮人，这抵抗力都强。现在这孩子多金贵啊！那是金贵，那也不能金贵的感冒都能传染上呀。我说没事，就一点儿。哎，行了，妈，这跟你说了，你传染上就麻烦了。现在他们正抵抗力弱呢，你呀，坐车再回去，等感冒好了，这大不了再回来，行不行？你知道妈坐了多少远的车呀？那么远，我来一趟容易吗？就是为了看我大孙子，再叫我回去，那还得跑回来，多麻烦呀！那怎么办啊？那你也不能进去啊。儿子，那要不我刚才路过的时候有个诊所，我打完针我再来。那身上细菌不更多了？不行，你回去吧。那妈好不容易来了，那妈不想回去。要不然你找个旅店住着，等好了再来，行不行？找个旅店，那得多贵呀！那我也不舍得花这个钱呀。你都不是真心看你大孙子，还提钱，走吧，先走。是啊。妈，真是我妈！这咋回事？这咋了这？上我哥家？我就是上你哥家，他不让我进去。为啥妈？因为大老远的，你过去上我哥家，他为啥不让你进去啊？我就有一点咳嗽，你哥就不让我进，他怕我传染给你嫂子和你大侄子。你说我这都不碍事了，他又叫我给撵出来了。什么妈？你这大老远的去看孩子去了，他居然撵你！行妈，我这也准备上我哥那里看看这大侄子去呢，没想到这么巧，居然发现这。走妈，跟我一块去，我看他们咋地。走，能行吗？走，没事妈啊，别怕。呀，还关门了这。谁呀？呀，妹妹来了。谁？我。怎么回事？咱妈好心好意的来看你儿子啊，你爸妈该赶走你。啊，这不是妈感冒了吗？你也知道，现在这孩子跟孕妇是抵抗力最弱的时候，那万一传染上怎么办？你儿子跟你媳妇怕传染是不是？他在你心中是第一位，对吧？妈算什么？妈生了你，养了你，没有他能有你的今天吗？你居然为了他两个，你居然把妈给赶走，你是人吗你？这话说的那主要是我也是为了孩子跟你嫂子好嘛，是不是？你说你啊，你就想着他是不是？咱妈，你这刚一结婚，你就非要让咱妈在乡下，你住在城里啊，不跟咱妈一块住，你不烦她，不想照顾她，得咱妈也听你的，是不是？也没有硬要跟你挤。可是你现在有孩子了，他多想他孙子呀啊！从你儿子出生，你说过让咱妈接过来给你看孩子了吧？没有吧？这咱妈一个人艰艰苦苦跑了大老远过来看看他孙子，你居然还拒之门外，给他赶走，感冒了怎么了？你都应该第一时间问咱妈，他为什么感冒，应该帮他去医院看一看。你可倒好，这就是你这当儿子做的啊！你第一不孝顺父母，
你哥说的对，小，你侄子小，传染给他，那可咋办呀？妈没事，妈可以再回去嘛。行了，妈，你别再替他说话了，这都是你惯的啊，不然他怎么会这么对你？我看现在就这么对你，以后你不能动了呢，老了呢，需要他伺候的时候，他是不是会嫌你脏啊？他根本都不会伺候你，你别养这个儿子了。我现在不说他，以后再说他都晚了。你瞅你，你别以为你现在年轻，你以后你老了，你当爷爷了，你去看你孙子，你的儿子把你撵出来，你心里什么感受？估计想死的心都有吧？自己好好想想。妈，这我没一说，我原来是没想那么多，我只想着，这别传染给他们，其他的我真没想到。对，你说的对，妈，对不起啊，走，先进家。儿子，要不我不进去了，这妈咱那土鸡蛋，要不你给我儿媳妇拿屋里去。啊，看到没有，惭不惭愧？妈都不舍得吃，给你儿子留着。那妈先进去。妈，走进去。进去。那要不再回去吧？回去干啥呀？你不是想你孙子了吗？看了咱再走啊。走吧。行。走了，给我哎呀，出去，滚出这个家！妈，虽然说你儿子实在是太过分了，可是他是才是这家的，按理说要走的是我呀。妈，我是你儿子，你怎么向着外人呀你？你现在已经给我儿媳妇离婚了，这个呀不是你的家，是我的家。我跟你儿媳妇离婚，那我也是这个家的人呐，你这怎么赶我走啊？你也应该赶他走啊。行了吧，我知道你站在我这边为我好，但是现在我们已经离婚了，这个家不是我家了，这是他的家，该走的是我，我有地方去，我回我妈那里。要走是你走，不是我们走。儿媳妇听我的，叫他走。妈，这个家我已经不想待了。有妈嘞，你放心。我是不是你从垃圾桶捡的？他才是你的孩子是吧？你就不是我儿子了，哼，该上哪去上哪去吧。我说儿媳妇，以后呀，这个家他永远别相信。走，咱们回去。你这样子，人家会说我的。只能说他，不能说你。走，有我的，走。不进就不进。妈，我觉得这样不好吧？妈，毕竟我们都离婚了，我一直要这样住着的话，算怎么回事嘛？我们彼此还有各自的生活，以后也不耽误他再找一个，是不是？妈，我觉得我还是走吧。榴莲，你放心，这个呀，永远都是你的家，你管他爱上哪去。那到时候他再不回来一狠心，那你怎么办？是不是？你看，这是弄的。我本来我就不支持他，我就支持我儿媳妇的。走，咱回屋。妈，就谢谢你啊。媳妇，你想啥呢？啊，妈，我在这想，你说这一个晚上都过去了，这傻柱，他能去在哪住呢？他是不是有没有冻着、饿着啊？他搁哪个住啊？活该！这样的好媳妇他都不要，该他饿死他，咱都不管他。哎呀妈，谁管他？我才懒得管他呢！真是，我们都离婚了，爱去哪去哪，爱去哪住去哪住。儿媳妇，你是不是还挂念那臭小子？吃不好，睡不好，他这么狠心跟你离婚，你挂念他干嘛？哎呀妈，我不是挂念他，关键是，这不是我家，这不是他家吗？让他在外面，我怪不好意思的。再说了，毕竟我们也生活这么长时间了，又不是仇人。再说也是和平离婚的。这个家呀，就是你的，往后谁也别想从这个家把你撵出去。妈，要不你出去找找吧。你就狠不下这种心，不找他，管他咋着，等着妈给你做饭去，咱娘俩在家吃喝，他爱怎么着怎么着。啊，我给你做饭去。哼。小莲，回来啦！结婚纪念日嘛，回来早点啊。我都忘了，你还
啊，你忘了？那准备的礼物你还要不要？还有礼物啊！拿过来给我看看，给我看看。我看你一点都不上心啊！结婚纪念日还有3月呢，你说着玩的。真的假的？你看你啊，我都忘记咱哪年结婚了。那你这……给我送咱啥呀？你买了这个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水杯吧？对呀、你看像你秀珍。给我拿过来，我打死你！打死你！说啥呢你？啊？我说小巧玲珑可爱。反正这个杯子是我蛮喜欢的，保温不保温啊？保温的1000多块钱呢。滚！真是1000多块钱，1000多块你舍得呀？抠门的要命。嘿嘿，不过蛮好了啊。你现在送我个杯子，关键是有啥意义呢？你咋想的呀你？说实话，你别打我，就去超市买东西，超过9块9就送个这玩意儿。打死你真是啊！滚！不敢打说，我跟你说吧，人家挑的都是别的什么别的，我就看这个，我就想到你了，我就挑了这个给你。行，拿着，喝水去吧。饿不饿？我给你做饭去。排骨啊！拍你个头！月莲，妈，想啥呢？没想啥。我看你有点不开心，有啥事跟妈说啊？妈，我没有，我开心着呢。今天吃啥饭我来做。没事现在有心事那也情有可原。那你坐这等着，我去做，你在这歇着吧。那行，妈。榴莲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你没事啊？啥意思啊你？我有啥事了？咱妈不是说你不舒服吗？怎么了？什么呀？不是妈打电话给我说你不舒服，没有啊我急急忙忙就回来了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我真的没有不舒服。咱妈怎么瞎说呢？你说你这还急急忙忙回来了？他说你不舒服，我火急火燎的就回来了。你难道担心我？那当然了，我感觉我一天也离不开你。那你还跟我离婚？那不是当时一时生气了。你看妈的意思你还没明白啊？妈，难道？我知道了，这肯定是咱妈的阴谋，对不对？咱妈的阴谋？这叫阳谋，好事儿。那我就给你个机会，你咋想的你？就先把婚复了呗。然后呢？然后再说吧。